掌声鼓励一下。舞台上精彩的魔术表演让台下大小朋友看得津津有味。大同区公所在建成公园举办同在一起秋嗨嗨亲子野餐日活动，吸引许多爸妈带着小朋友一起来参加。现场除了安排各种表演轮番登场，还特别与赤峰街商圈店家合作几张游戏，拉近店家与社区民众的距离。我们这次是我们大同区公所在我们建成公园这边办理的同在一起秀嗨嗨的亲子野餐日的活动。那我们这次的活动其实就是希望透过我们亲子活动的这个方式，让我们的亲子都能够认识我们赤峰街商圈，也认识我们的大同的各在地的一些人文风貌。那也透过这个活动，那我们也会跟我们赤峰街的这个商圈有这种集点集章这个活动。希望就是透过这个活动能够带动大家去认识我们的赤峰商圈，也透过这个活动拉近我们亲子之间的距离。临近建成公园的赤峰街近年来逐渐转型成充满特色的文艺商圈，而建成公园在1937年日治时期便规划为台湾首座儿童公园，透过举办亲子野餐日，让逛街的民众都能到公园走走，席地而坐，享受欢乐的气氛。今天是我们就是大同区公所第一次举办这个亲子野餐日，那我觉得像这种活动非常非常的好，因为它可以在这个假日的时候啊，在公园可以跟爸妈还有跟小朋友有个互动。其实最重要的是由这种公家单位来办这个野餐日，其实最主要是透过这样轻松的接触，然后进而了解我们地方爸爸妈妈跟小朋友的需求。所以我想哦，这种活动呢应该都要永续的继续办下去，那我们也会大力支持。我们这个活动的话，说刚才说的就是集章这个部分，就是我们透过我们这次赤峰街8间的商家，那我们透过集点的方式，然后赠送我们的一些高级的好礼。那我们也透过现场的活动，那透过带动的一些团方的活动，让我们亲子之间可以透过活动然后拉近彼此之间的距离，然后也透过活动然后来就是促进我们像是在市政人口政策宣导这个部分的推动跟推广。其实就刚好我们这边有绿地，然后时间刚好是抓在我们儿童节之前，就想要透过这个时间，透过这个地点，然后让大家能够一起大朋友带着小朋友一起来玩，一起来共享我们这个场地跟我们这边的空间。现场还安排了团康活动、弹珠台等游戏，欢乐的野餐日活动不仅让亲子享受悠闲的午后时光，更加深民众对社区的情感连结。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